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KK。这一支影片呢，我们有一个特别的企划，圣诞惊喜。那我们这一次想要送谁圣诞礼物呢？就是我们的经纪人修艺。那我想送他什么圣诞礼物呢？常常关注我的朋友们内心里面可能已经有浮上一个选项了，没有错，就是牛仔裤。为什么我想要送一件牛仔裤给他呢？因为我们在工作的时候呢，我常听他说，就是他自己会觉得舍不得买这么贵的牛仔裤。那你们也知道，身为牛仔裤宣导大使的我本人 KK， 我就觉得不行，我一定要让我身边所有我喜欢的人都喜欢上牛仔裤。所以呢，我就想说，好吧，那趁着我自己最喜欢牛仔裤品牌合作的机会呢，把他骗到柜上。他是一个防备心很重的人，我很怕我就是露馅，就想了一个我自己觉得应该是不会被戳破的借口，就是请他帮 K 哥试穿，然后从这里面呢去偷偷的观察出他看哪一件，就是会有那种爱心眼的感觉，那应该就是那一件就可以挑到他的命定牛仔裤。让大家猜猜看，我们这个计划到底会不会成功，我们会不会就是还没有让他穿牛仔裤的时候就已经露馅了，被发现，还是是我们会很成功的完成这次计划呢？现在要去搜狗，然后你觉得修的惊吓指数会有几分？我觉得他平常都很淡定，可能会只有，如果是满分十分的话，可能只有两分。我也觉得他应该就是会强装镇定。然后回到家可能会抱着裤子这样，就是睡觉。我觉得没可能。因为其实我里面有一种，我里面还有一种裤子，所以穿两件，对，所以就摆。然后因为这边本来应该有肉的颜色，对对对。我想说为什么？我想说为什么没有肉的颜色？这个裤子有设计多一层。裤长我觉得应该是 OK 的，因为它本身裤长比较长，对，所以它是可以卷可以不卷。你觉得刚才给你？我觉得那个。你要拍吗？我都试穿给你拍，你能当 K 歌选？好啊，那件超好看的。他到底比较喜欢？真的，会不会很尴尬？很骄傲走过去，对吧？超好看。对，在这边呐、啊。哈哈哈哈哈哈！现在这个也是特发。对。这件真的很好看的。但这件有三次吗？也是没有弹性的吗？真的，真的可以借我吗？啊，这一件跟另外那个蓝色的，这两件搭衬衫，这样好看哎。那你再帮我换另外一件蓝色，刚那一件，你觉得哪一个好看？
我是会喜欢漂亮的样子。不可以穿那种休闲鞋。这个穿这件的话，配休闲鞋比较好。对，这个要配休闲鞋。风格差很多，这个比较是细一点，风格差还是被你穿的很明显。哎，我觉得看过那个之后，现在穿这个很搭。这还好。我觉得这件很好看，你是喜欢这件衬衫？我觉得很喜欢这件衬衫。老王也有这件啊。满分十分的话，可能只有两分。2分。他跟我说，他还不知道，就是为什么牛仔裤好在哪里，然后跟为什么那么贵。对啊，我真的不晓得为什么。但你跟穿的是不是感觉有差？有差，就是真的是版型，然后穿起来舒适度。是有光芒。对，就穿的时候有光芒。生日快乐！谢谢。有惊喜吗？哎，其实我真的蛮意外，我吓到，因为我真的没有想到，因为联系都是我在联系的，我真的没有想到店员会跟你串通这件事情。而且今天我是完全的，我一去的时候我还在讲电话，我刚好在跟孙总在讲事情，所以我去的时候我一直都在讲电话，讲到刚挂断，你说哎、欸、你帮我试衣服，我也就很完全没有，对，我就很自然的完全，我跟你讲完全没有怀疑，我想哦好要帮 K 哥试衣服，那我帮他穿一下。拍的过程我真的是完全没有，你看其实看影片就知道，我完全就是一个很自然的在帮老王试衣服。还好很成功，所以有很开心吗？有，非常开心，就是我很少，应该说很久没有这种惊喜了。圣诞惊喜，谢谢。那老王你就没有扣打喽？